特瓦林保护协会再次集结。那么，快把收集到的结晶拿出来吧。啊，结晶的色泽似乎更加浑浊了。特瓦林究竟在忍受怎样的折磨？总之，先把这些结晶净化吧。异邦的旅行者，拜托你了。若不是亲眼所见，还真是难以置信。很有意思，就像绿酒一样，令人神清气爽。有这么多泪滴就够了。那么接下来，像上次一样，把它们滴在天空之琴上吧。啊，成功了！和原先的感觉完全不一样了。风元素，满意到了活泼的程度呢。这样的话应该没问题了。多亏了你啊。那么我们该在哪里呼唤风魔龙？在蒙德城内肯定不行，如果失败就会造成难以弥补的损失。就在这酒庄的话，显然也……啊，酒庄没了倒也不是什么难以弥补的损失，但最好不要。海风或者高处的风都可以让诗人的歌声传送得更远。如果空气干燥沉闷又压抑，那不仅诗人，就连龙都会生气吧。哦，原来如此，海风或者高处的风是吗？所以最适合弹奏的地方应该就是……从星落湖向东一段距离，在海滩的南方有一片山地。哦，是在说你上次睡懒觉的那片海滩呢？沿着山地延伸的方向攀登，可以抵达一个叫做摘星崖的地方。歌手，你想要的海风与高处的风，在那里都能找到吧？我想想，摘星崖是吧？哼，确实是很不错的位置呢，是个很衬我歌声的地方。很好，那我们就做好准备，在摘星崖集合吧。还请大家认真对待，不要迟到。遵命，团长大人。抱歉，一不小心就……风味可是独一无二的。即使有了交涉的希望，但与风魔龙也不是没有一战的可能，要做好准备。晨曦酒庄的酒一部分会在天使的馈赠酒馆里直销，偶尔我也会在那边做代班酒保，有什么话想跟我说的话，可以趁那时来酒馆找我，不然可能就要找管家预约了。即使有了交涉的希望，只是心血来潮吧，或者说对那个诗人有点兴趣。况且放任风魔龙为所欲为的话，酒庄的生意也会受到影响。但要注意的一点是，我帮忙的对象是你们，绝不是对骑士团有什么期待。辛苦你了，旅行者，接下来就看我的吧。曾经的特瓦林是我的朋友，现在也还是，我确信他曾经与我一同聆听风的歌唱，一同弹奏蒲公英的诗篇，仅仅出于这样的原因，我也要换回他曾经的温柔。当然，你也已经是我的朋友了。辛苦你了，旅行者。蒙德最宝贵的自由，就是饮酒的自由了吧？而酒中最佳，当属蒲公英酒了。其实啊，即使手中没有酒杯，但是风中蒲公英的味道就足够让我沉醉了。我差点忘了，以你现在的年纪还不能喝酒。哎，真不自由啊。即使是以私人身份行动，也偶尔会用那种语气说话。这就是所谓的职业病。
说来有些惭愧，这次事件后，骑士团的大家都忙得焦头烂额。如果我是一个更有能力的团长的话，或者像大团长那样，给大家带来更多士气与力量的话，不行，不能泄气，早点解决问题才是最重要的，对吧，荣誉骑？即使是以私人身份行动，也巴巴托斯的圣物，蒙德的至宝，天空之情，有净化污秽的力量也不足为奇呢。希望可以如温迪所说，靠他的力量拯救特瓦林。该说这是巴巴托斯大人留给我们的祝福吗？啊，这下人都到齐了。这个地方风景真漂亮啊，和命运的再会这个主题很配吧。那么该准备开始了。嗯，不论结果如何，至少已经看到了转机。这段时间整座蒙德城都背负了太多，只是到头来解决问题的却是旅行者和一个歌手。哼，骑士团勉强算是有些苦劳吧。好了好了，大家都站开一些，尘世间最好的吟游诗人要开始拨动他的琴弦了。是你，事到如今已经没有什么可谈的了。是吗？难道是我看错了吗？你的眼神像是在回忆这首曲子。他们真的能够交流？啊！没用的！不要被他骗了，可怜的龙，他早就已经勾起了你。又要再来欺骗你了，巴巴托斯！仇恨吧，愤怒吧，你已经与蒙德为敌，无法回头了。这一些人是跟你一起来猎杀的。不是这样的，这条龙该去侍奉它真正的主人了。就继续留在这里，哀叹自己的无力吧。特瓦林，爸，温迪阁下，请注意保护好自己。其实你不是现在才猜出那个身份的吧，晴？不过，谢谢你继续用这个名字叫我。天空之琴怎么样了？还能弹奏吗？或者还能用龙的泪滴修复吗？嗯，坏成这副样子的话可能就没办法了呢。没错，如果不能击败腐蚀的源头，就无法减轻特瓦林所受的痛苦。那么我召集侦察骑士来追踪。不必了。啊？不久前我在四峰守护的神庙遗迹亲手斩杀过他的一只同类。哎，是什么时候？想要追踪那些怪物的话，可以借助我的情报网和手段。迪卢克，虽然讨厌骑士团，但会用自己的方式来守护蒙德呢。小派蒙的语气突然变得溺爱了起来。总之等我消息吧，我要让他们明白
不论深渊教团再怎么无法无天，在蒙德，有些事也是不可以做的。重临尘世，我们将分享他的荣光。